买洗衣机是不是越大越好呢？记住这8句话，少花冤枉钱买好洗衣机。1. 买滚筒的不买波轮的，能省水还不伤衣服。2. 买变频的不买定频的，省电更环保。3. 买上排水的不买下排水的，不积水没细菌。第4，买1级能效不买多级能效的，节省电费又划算。第5，选10公斤的不选8公斤的，这床单被罩都能洗。第6，选1000转以上的，转速越高脱水越好。第7，洗净比值必须在 1.03 以上，比值越大洗得越干净。第8，选自洁和除菌功能的，避免2次污染。看完了别忘了点赞收藏。